看完了。轻点儿。够一把。这有2个，这个是哈密瓜，这是芒果。你要吃哪一个？我吃芒果。你要吃芒果啊？那这个给妈留着好吗？这我吃，给妈留着行不行？那我先去屋里休息一会儿，一会儿出来吃。你先吃芒果吧，好不好？拜拜。拜拜。别快来呀！别在屋里这大家休息了。爸爸，我在吃芒果呢，爸爸。吃什么呢？我在吃芒果。哇，这么大一个芒果呀！妈妈，吃。你吃这个吧，你吃这个哈密瓜吧，这是啊。我要吃这个。我看着这个哈密瓜好甜呀，你尝尝吧。爸爸能吃一口吗？吃一口芒果吧。吃芒果啊？我想吃口这个的，可以吗？我想吃一口这个。喝吧。吃大口，妈妈这怎么办法吃？我想吃哈密瓜呀。吃了。你看，这吃大口了，这怎么办法吃呀？什么怎么？妈妈怎么办法吃？这个哈密瓜？哎，别管它了，我们2个吃了就行了，你管它干嘛呀？妈妈，别管妈妈了。这吃大口了，妈妈这怎么没有办法吃？呀，你吃的口也不小呀！都吃完吧，都吃了吧，都吃。你怎么把妈妈的哈密瓜吃了？宝贝，谁吃的这是？爸爸和这门吃的。你给妈妈留了吗？给妈妈吃这个啊？我能给吃这个哈密瓜吧？好的。你给爸爸吃的？咬了这么多口呀？你下次要给妈妈留着好不好？行吗？好，那你吃你的芒果吧。妈妈回来了。今天妈妈带你游泳去行不行？去游泳，你敢不敢去？不敢去。哟，不冷吧？爸爸下去。我不能下去。没事。哎呀，于建伟你可太棒了，真棒！儿子，你给妈妈拿张湿巾呗，我想擦擦手。妈妈手脏。对啊。应该送你吧。哟，还帮妈妈擦一下呀？妈妈手脏呀。对呀，你帮我擦一下吧。好了，宝贝。哎呦，我有点渴了，你给我拿点水喝吧，行吗？应该送你吧。谢谢呀。
没事。儿子，你给妈把遥控器拿过来呗，我想看电视。你这里，你这里，这个啦。谢谢。这个啦。好，宝贝，你去把那衣服放洗衣机里洗一洗吧，好不好？行。妈妈有点无聊了，你给妈妈弹首钢琴听一听好不好？弹首钢琴曲听一样的。唱完啦？儿子，你怎么下了个蛋呀？后面，儿子，你怎么下了个蛋？你刚才下了一个蛋呀？是你下的吗？是我在下的，这是我下的。你是？是了个鸡蛋宝宝。你是不是变成鸡妈妈了呀？我变。让爸爸妈妈帮你养着吧，好不好？你自己你太小了，你养不了它。这一个钥匙。钥匙。小科奇波呢？小科奇波。看平板看多了，眼睛有黑眼圈，知道吗？黑眼圈。有黑眼圈你还看吗？我得还要看。给他看吧。行，你看会儿吧。于静文，哎呀，儿子，你眼睛黑了呀？你眼睛怎么回事啊？怎么黑了呀？黑眼圈呀？不会是看平板看的吧？让爸爸给你看一下。眼睛怎么黑呢？没事，爸爸给你拿好东西。好东西。吃吧，咬一口。异根已经消灭完了。以后还看不看平板了？这黑眼圈了，不能看了。对。今天吃这个，好看吧？好看。想不想吃？想吃。等我洗个手回来吃啊，我们一起吃好不好？妈妈，怎么不吃呀？不吃吗？嘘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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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嘘多多，我要跟妈妈一起吃，我要跟妈妈一起吃，我们一起吃。妈妈妈妈咪，妈妈妈妈咪，妈妈妈咪，妈妈妈妈咪，妈妈妈妈，妈妈妈妈咪，妈妈妈妈咪，妈妈妈妈咪，妈。
小了吗？马上马上。妈妈，你怎么还不过来呀？吃完了。啊，哎呦，没吃啊？忍住了。哎呦，这么厉害的，这么棒的你啊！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吃吧。好。谢谢宝，你吃成小花猫了。